今天从广州天河区开过来一辆趴窝的奔驰 GLS， 大哥描述学校都放假了，本打算带着家人去贵州避暑，结果车刚开出小区，车子突然砰的一声，前面就趴了下去。大哥第一时间电话联系 4S 店，售后经理却说空气减震坏了，没得修，只能换。前面2条报价7万多，等配件还要等7天，车主急需用车，不能等。于是通过短视频搜索，在看了我们有许多豪车的维修视频的案例后，通过视频下方留言找了过来。如果你是奔驰 GLS 大哥，你会选择维修还是换新？师傅会按照原厂的数据扣押出标准的新修包，3位数的价格就能搞定这样的维修，你们认可吗？评论区讨论一下。